台湾玻璃馆员工忙进忙出，有的在制作手工艺品，有的在整修内部装订天花板。最受欢迎的玻璃迷宫如今却空荡荡一片，老板决定趁疫情这段空窗期，加紧把90公尺的隧道再加长24公尺，将原有的海洋世界加入浩瀚宇宙星空。玻璃馆这一边的话，来客数有明显的下降，差不多30%左右。新冠肺炎疫情，游客锐减30%，也反映在业绩上。但台湾玻璃馆身为观光工厂的龙头，老板面对严峻的情况，面不改色，霸气宣布不放无薪假，不会裁员。哦，这个是我们以往老板到现在给员工的一个最好安安稳稳的工作环境，供体时间的话绝对不让员工受到一点伤害。彰化社头袜子博物馆同样受到疫情冲击，以前假日跟旅行社合作至少都有20到30台游览车，现在停车场一台车也没有，业绩少了50%。来到我们台湾观光的人数已经几乎等于是零的状况了，我们公司呢还没有实施无薪假的一个部分，我们是希望员工可以跟我们共体时间。彰化博物馆门市加工厂将近30个员工，业者坚持不让员工放无薪假。彰化两间观光工厂面对严峻疫情，都选择咬牙撑下来，要和员工一起挺过这一次的难关。记者陈胜伟、李文章、谢仁珍彰化采访报道。